惨了，不赶快离开这里的话，这里是哪里呀、赶快爬上去啊，笨蛋！你到底在干嘛？快爬上去！你不要只坐在这里。人逃命的时候比什么都还要快，你不要一个眼睛瞪着我。快爬上去啊，垃圾！不是我要讲，这很垃圾哎。人不是在害怕的时候跑得比谁都还要快吗？好嘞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还问我发生什么事？我现在好生气耶哈！不能捡起来了吗？我在上面房间啊，怒了，好不好？外面房间边，原来我这边睡到早上。你认为你真的是睡到早上？金太郎，你跑哪里去了？那个，我发现一个隐藏房间，调查一下，你那边进展怎么样？没有进展。这样，不过我找到一张地图，有点看不太懂。我真的不了解野方为什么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金太怎么了？你在做什么？金太啊，你到底怎么身体在发抖？好恐怖！诶，邮箱变成那样之后，熊太开始发疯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只有你平安无事，太好了。金太郎，我们刚才遇到一些事情，结果他不跑，以为他自己是在做梦，也可能他自己被附身了，然后现在间接转移到金太郎身上。啊，没有，这没想了。今天一直跟我在一起好吗？我害怕一个，不想跟你分开。另接受。正向你爸爸，我知道，终于有两人行动了。我也偶尔也会发脾气啊，但不是那么讨厌，所以什么？所以说我们回本馆吧，这里会长好多，就这样。哇你嘞，被打了，game over。又是这个梦，水中这个梦。我被打了，我被袭击了，不对，好痛苦，这不是梦，快不能呼吸了。谁来快救我！青太郎，就是青太郎帮我们。悲剧，GG，game over。就这样子，哇哩嘞，连是不是 ending 都不跟我讲，所以我应该要选择拒绝咯。照他这么讲的话，各位稍等我一下。OK，各位我们回来了啊，好。唉，终于变早上了，我们又再看一次剧情啊，这里也再看一次，对，没有进展，一个看不太懂。好，金太郎怎么了？这边要拒绝，懂吗？诶，不拒绝不行啊，金太郎，拒绝啊！我不拒绝的话，别开玩笑。谁还和你这个混账家伙在一起啊？你脑子烧坏了吗？好奇怪哦，你怎么说一些蠢话？难道你跟熊太一样？过来，不要靠近我！这女人不知好歹。我说过来，我这个女人就别顶嘴了，别过来！哎呦，跑掉了！我现在要去哪里？空旷的地方吗？2楼、1楼、2楼，我完全不知道我现在要去哪里。逃跑是不行的哦。闪躲。心太郎，
我不躲我会死啊，对吧？我必须得躲。不好意思啊，新太阳。虽然说你帮助我这么多，但是依本能条件我是会躲的。消失了，不对，是地板崩塌。哦，比如说他在掉那下面的房间，然后他就被木屑插死，有没有？一切的一切都是这样子。我新太阳啊，喂，哇哇哇，可恶，好痛，好痛，没事吧？我先帮你止血，血可是血止不住怎么办？要找东西，你你把斧头拔出来，我知道，可是把斧头拔出来，血就会喷出来。别说了，快点拔出来。嗯，金太郎，这多点，不会有事的。现在我帮你按住伤口。畜生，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开什么玩笑？我竟然会以这种低微的方式死去？你不能站起来！哇，他还能站起来哎！他是哪里受伤啊？别碰我！这样丢脸死掉，我绝对不要！哇哩嘞，他就这样走出去，叫我情何以堪啊！沿着血迹走吧，迟早会找到他的。哇，他走好远哦！金亮，你做什么？被斧头刺穿而死，什么的我才不想要，好过溺死啊！这样大家以为你是因奋战而死，往好处想好不好？别过来！你脑子已经坏掉，无论如何你都要找到地图，离开这里。像你这种办的多少也懂一点地理，一个人也可以回得了家吧？可以吧？别再说这种奇怪的话，快过来我这边，我帮你处理伤口，再不然会流太多血。只是流血而已，就在那边惊慌失措，还要跟你处理伤口，我才不放心呢！不要再管我了，不要，我什么一个人事情都做不到，拜托你，让我处理伤口，你绝对会没事的。你这种时候都听我的话吧。好，不要丢下我一个，你这个笨女人！我想要你走，离开这里。我要跳下去吗？我跳下去嘞！哇，多感人的一幕！可是这样的话，金太郎也会死啊，对吧？赶紧找到地图，然后离开这边。金太郎的手表，我得到他的信物了。魔术的地图，红色记号是什么？如果北是上面的话，红色的点就是在东。往从本馆看过去就是往右。那么，不过本馆的方位我又不知道是什么，去书房看看吧，说不定会有什么判断方位的方法。我们的金太郎，这将因为我的闪避吗？是我的问题吗？好像是吼，没办法嘛，本能条件嘛，只能愧疚而死，只能因为自己的无知啊，然后就是这样子把这阴影隐瞒一切。他不说要来书房吗？我来啦。没有啊，没有啊，不是说要来书房，有书的地方都要翻，还是怎样？哪一个的书房啊？我们的林，你的眼睛变黑黑的了。哎呀呀，该死的伙伴也死了，应该也没有东西可以死了，对吧？